太子到，生在天家，家事便是国事，望诸位以尔锦绣前程，助力我锦绣河山。好，好，好。君子之其不可为而不为，大丈夫当立于天地间。那是太子，他的举手投足之间就是非常有礼仪的，非常有规范的。插科打诨或许有用，但终归不会。从小到大都是恪尽守礼的这么一个人。天下大安如若是他的理想，那公正道义便是他的秉性。把人带上来。我记得他比较特殊的一个台词，就是在就位者相信政治，若无确凿证据，切莫胡乱揣测。就是他站在一个比较客观的位置。你如此办案，可对得起头顶上的天理昭昭？如果遇到有什么冤情，或者说是有什么纠纷之类的，他都是站在有证据的一方，不管对方是什么人。太子，连你也不相信朕吗？臣相信证据。请陛下还天下万民一个公道。对于韩业来说，家国天下，臣民的幸福大于自己的幸福，把所有想法秘密都藏在心里，是一个很苦很压抑的人。有些事情为何别人做的，我这个太子殿下便做不得、我觉得他们能打破很多的一些在自己心里设下的防线吧，比如说像两个人都知道对方曾经的一些经历，够放下这些心理的防线，我觉得还挺感动的。韩烨和陆明熙他们两个人是从小一块长大的嘛，可能在表面上我称他为太子，但其实私底下那我就是朋友，我就是兄弟。大晋危矣，天下苍生危矣。为了整个大晋，为了苍生，然后我们可能会牺牲小我。臣岂敢因一人之安危而置天下人于水火？这个人物真的很伟大。人在城在，保我山河，护我子民。太子的角色不好演，因为他逞气很多，他的不能太过于张扬，他要把握那个度也是非常之重要。所以在表演上面呢，他就是要有太子的大气，也要去演的呢。太子有时候跟安乐之间呢，聊起来能玩起来这方面的东西。他这个韩烨这个角色的诠释，他是做得非常好的，非常到位的。其实我跟他第二次合作，一直都每边都是一如既往的认真投入专心的去演每一个角色，很努力。他重百姓，讲情义，胸怀天下，心系苍生。我相信他定会再创一个清明盛世。韩烨今日在此立誓，必让万方子民见盛世景，享太平年。